恋情，不管世间有偌大，海洋有偌阔，海边干啦，你甲我。我们知道，诗人哈、他们是一种情感的捕捉者，他们捕捉了一种情感，然后要把它抒发出来。在传统的诗大戏里面说，在心为字，花言为诗。那这句话就告诉我们说，每一个诗人他可能有很多的思想跟情感，他在内心的时候好像是一种观念而已，那他必须透过语言文字把它书写出来。当我看到有一对情侣在海岸边，两个人在那边偶尔卿卿我我的，然后我赶快按下快门，按下快门，我们看过去的时候，我看到哦，放眼看过去是一片广泛的海洋。那这广泛的海洋让我们想到说，哎，这海洋那么广阔，但是呢，只有我们两个在这个地方，我们会好像这个海就完全属于这一个对这个情侣的天地，干达利干哇。所以啊、我想啊、在我的这个海洋的经历里面，比方说啊、我小时候也时常在站在海岸线，然后在海岸上上面，我看到黄昏的时候，那个鸟一只一只飞过来，然后乌云飞过去，我就想到，哎，我应该描述这种乌云跟这个鸟的过程，所以我就写过一个海鸟一只一只飞过来，乌云一缕一缕一缕飞过西，春天流水满满海边边，海甲天亲像是相思，热天星一粒闪闪烁，海底有人在抓鱼，海底有人在抓鱼。我是完全用书写的方式，把我故乡西海岸的那种情景把它描述出来。但是当我在希腊的时候看到这一对情侣的时候，我想这一对情侣应该是在谈恋爱，所以谈恋爱一定要讲他的恋情。所以讲恋情的时候，我们不知道他的心情嘛，但是我们用揣测的去想象说、他非常幸福的拥有一片大海，拥有很宽阔的这个土地，所以他是一件充满了幸福。这是我的写这诗的感觉。恋情，不管世间有偌大，海洋有偌阔，海边干哪你甲我。